在《乘风2023》，我在其中节目里面有表演一首歌曲，是来自我最爱的偶像李玟 Coco 姐的歌。化成舞台的戏班，灯火辣的闪，观众用力鼓掌。化成比谁都漂亮，刀马的身段，远处风一切。说唱跳，我最早学的唱跳是来自我们部落，这首歌影响我非常大，这首歌叫做我心已打烊。回头望望望，挥别了梦幻，挥别了忧伤，准备好了吗？我心已打烊，我心已打烊，我心心已打烊，我心已打烊，我心已打烊。准备好了吗？恐龙扛狼扛狼扛，恐龙扛狼扛狼扛，恐龙扛狼扛狼扛。恐龙扛狼扛狼扛，我没 K， 我没 K， 哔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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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